送来龙城为奴婢，禀国君，求师万尊照兄王之意，在龙城为奴婢。等我看你顶起落眼，倾国倾城，又后悔自谋，孤心甚欢。国君，你撮毁立后的对象，应该是王后掌上之力。千金共主之礼，求师是见拜你，见拜你可化可也不可以，且国君你不可失格。求师，你我兄妹敬城见拜，圣王国君多下留情，温存咱敬城，年年进贡，温存为兄再降敬城，国君恩典。封你为妃，你岂能如此拒绝国君呢？王兄，敬城是战败，也毋过战败是咱的武力，毋是咱的尊严。张机灵，别无家怨，就是不做留城国君的正妃。
言多。按即马开始，你就是我龙城傲娇的女婢，专门为官人准备琴瑟琴吧。研究的现在可以回去，会记的，年年来调，岁岁进贡哦。是，龙人哈去，遵旨。丞相，现在前面所领有一座，基地辉煌，雕刀松严，处置好名啊！兵国分，处置这所领好贪贼，所领好贪贼，是属各城各郡头疼万分的好贪贼吗？正是处置。好，好，好。只有将军现在兵进招呼你好贪贼好好好，请请